本栏目由红西凤酒、中国红红西凤冠名赞助播出。我也只是在他的直播间那个见过他，我就想这个人怎么能一直这么嗨呢？他的这个能量是从哪儿来的？3、2、1，来喽！Oh my god， 好好看，我的妈呀！卖它，3、2、1，上链接。亢奋，专业，勤奋。最大的好奇，我是觉得在他的身上一切都发生得很快，他怎么样去面对？哇，这么多房间小星星，对啊对啊，这很有少女心啊，我觉得。你好，佳琪，你好，你好，你好，这边是直播间了哈。对，然后先会有一些同事在忙。就这边、哦、然后他们就会到时候底下大电脑也会开，然后这边会有电脑，这边都会有数据啊，所以这边是一个手机，到时候放在这儿，嗯，然后所以你看中间的镜头，对对对对，然后就是我一般看旁边的弹幕，这边是弹幕，这就是你的一个每天最熟悉的一个场地了哈，像在家里面播的那种感觉，是是，这就是去外面了就觉得太空了、嗯，心也空空的，然后环境也空空的，嗯、就不是那么的熟悉，嗯，所以这边还是比较熟悉一点。其实就要这种很拥挤热闹，然后忙中又有一点秩序的感觉。很多人来我们公司的时候说，哇，你们公司氛围太好了啊，就不像是那种冷冰冰的办公室，对对对，很有人情，很有人情味。这是你曾经向往的生活方式吗？我曾经不敢想的生活方式。我是一个很天生爱幻想的人，嗯，和喜欢去想象的一个人，嗯，但是我没有想过李佳琦会有一天是这样子的生活方式和这样的工作状态，嗯，和会成为这样的李佳琦的一个就场景，我是完全没有想到。这个一天当中真正属于你的时间能够有几个小时？就是在睡觉前的一个小时吧。嗯嗯，因为我只要一睁开眼睛，我身边就有很多很多的同事了。对，然后就会一直开始今天一整天的工作。我只要一到了公司，嗯，就感觉就是前台应该跟所有同事都有通气，或者他们有对讲机一样，嗯，就会我就感觉我每次一走进公司就会有无数的人来找我，而他们找我都是那种应接不暇排着队的来找，嗯，就是推开我的休息室的门说，佳琪，我有一件事情要找一找你，然后开始跟我对这件事情，嗯，然后这个人刚走，另外一个人又进来了。所以几点钟可以睡觉呢？反正我觉得我做直播电商之后是从第一年来上海大概是播完了之后2点钟左右可以睡，嗯，然后第二年就是3点，第三年就是4点，然后到现在就是5、6点，然后有的时候真的是天亮啊。会不会在工作之后也觉得有一种特别透支和疲劳的感觉呢？我下午会比较习惯让自己稍微的温和一点点，哦，就是不要那么的嗨啊，对，就是你当晚上的时候看我直播的时候，我那个整个状态就完全跟下午是不一样的。你需要比如说有一些什么规定动作来进入这样的一个很亢奋的状态？哦，不需要，我只用一个动作，就是好，就开嗓了啊，就开始最亢奋的状态去做直播。嗯嗯，因为12号有400多链接，所以你们400多链接，你们想想看。这一百个链接你要滑好多下才能滑到你想买的东西，对不对？400个链接要滑爆炸了要。你曾经接受采访的时候说自己仿佛是坐上了火箭呢，啊，嗯，就是这种突然感受到巨大的这种成功哈，啊，你回头来想这个原因究竟是什么？我在欧莱雅工作的时候，还在做线下导购的时候，嗯，我是为了每个月可以多一倍的工资，嗯，去做直播，嗯，我大概播了2个多月吧。突然有一次我生了一场大病，就是感冒，因为我一感冒就是那种发烧发到就是那种极致的那一种，哦，就39度40度那一种，嗯，1个多星期没有退烧，
然后后来妈妈看到我瘦了很多，对啊，然后她说太累了，这个工作不要做了，你回来吧，我们在家里面就老家这边找一个工作做，又轻松，然后老家这边消费也不高，就是你过得会比较的快乐开心。其实我那时候有动摇，因为你知道6小时的直播只有1000多人在看你，就是没有回响，没有回应，就是一点回应都没有。那个时候我确实想过放弃过，然后后来我是生完病之后，我的同事跟我说，他说佳琪，他说我觉得你的直播一定会很好的，他说你相不相信我，我们要不再坚持2天。那个时候我都已经把我的资料交到妈妈那儿，让妈妈去给到另外一个公司，准备去上交资料去面试了的。然后我说反正待在家里没事，那就播吧。就不知道，很奇怪，第一天打开直播就从平均6个小时1000多到了10000多，就是10倍的增长。然后第二天发生了什么呢？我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而且问了一下我的老板，我说你有没有给我买流量？对啊，他说我们那个时候的公司一年就才赚10几万块钱，还有钱给你买流量、你别想了。那个时候我们后来推测跟找平台问，然后平台给我的回答是这样的，他说因为平台会有监测，因为他说我在那2个月的直播做的更多的是内容，因为我是在线下当培训老师的，所以我就是会教大家如何化妆和化妆的技巧。他说因为我们抓取到了你很优质的内容，而且我的顾客的停留时间很长，所以他就会在你第二次直播和下一次直播的时候会把这个流量给你，所以如果万一我后面那2天就没有直播了，那就没有了，什么都没有了。当你感到自己的知名度、事业都处于一个像火箭一样蹿升的一个迅速爆红的一个阶段，你有没有害怕过？我不害怕，但是我有慌过。我特别特别慌的时候是我在南昌一个人直播的时候，然后不是说第一场、第二场就是翻倍的人看嘛，然后后面更可怕，是那种几万人来看，然后我上一个口红，他们就全买空，上一个口红就全买空那种，我就很慌。听到自己心跳的声音就抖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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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看那个数字就越来越多越来越多，你就会就是抖，真的就全部手在抖。那个时候下播后你知道吗，就是我播6个小时，然后播完了就觉得哇塞，像跑了一场马拉松，特别爽。然后洗个澡开始睡觉，那个晚上的睡觉啊就是什么做梦，跟6个小时一模一样的直播重新演一遍，重新演一遍在脑里。而且我很害怕的事情是什么，是一睁开眼睛，我的所有的数据跟那个流量跟那个曲线全部都会成为之前1000人多刚观看的那个时候，我大概持续了1个多月这样的会内心很慌的一个时间。因为你知道怕失去嘛，然后那个时候看一下，我说哇塞，一天我就可以赚5000块，那个时候工资一个月才3000块，然后就会觉得如果没有了怎么办。你的收入在后面不断的在加零的这个过程当中，对你个人的心态产生了一种什么样的变化？首先我觉得我自己通过我自己努力赚到了自己的第一笔钱，那个时候我的第一笔钱就是为了可以把 Never 也从南昌带到上海，所以把我第一个月直播的所有赚的钱买了一辆我大学承诺我自己我一定要买这辆车，我就把它买了，那时候所有的钱都花完了，然后来上海，前20天过得有多苦，还好是老板给我们租的房子，然后我那时候就只有2000块钱，而且还是支付宝里面的那种花呗可以用的2000块钱，那个时候跟小助理，我们就是真的省吃俭用，每天点的饭就是上海最最最最最便宜的那种外卖，我以前的心态是，我努力直播1个月。然后1个月给自己1天的时间去逛街，让自己平衡，我现在的心态就是，我想要做到，可以帮助到我想要帮助到的人吧。佳琪成长于一个单亲的家庭哈，然后也看到妈妈有时候一个人要做几份工才能够维持家里的这个用度。最让我心酸的就是她考上大学以后，进大学呢要20000多的学费，那我们家的真的是山穷水尽了。我就说那你跟你爸爸打个电话吧。佳琪从8岁离开
他爸爸以后我也没有嫁人。我说你看你爸爸能不能跟妈妈减轻点负担。从我们离开以后，他爸爸也没有管过他，也一个电话都没有。打了以后，他爸爸说我也没有钱，谁要你学这个专业的呀？我也没有同意让你学这个专业。那我家琪当时把电话就挂了，挂了以后就跟我说，妈妈，我跟他发个信息，他没有尽到养儿子的责任，那么我以后也不认他了。跟我一张纸啊，我们老家嘛，就是有一种风俗，就是你，就是考了一本了啊，就给他办了一个神学院。然后他在神学院上面就有一个讲话，非常非常感人。他的重点就是几个感谢，感谢他的老师，感谢他的亲人，再就是感谢妈妈。他就在那个地方就说。我要让那些因为我看不起我妈妈的那些男士后悔，我一定要他后悔，我让我妈妈要过上最幸福的生活。我一定要争气。我当时我眼泪真的我就这么流，我觉得这个孩子好懂事。妈妈是，然后妈妈的嘴巴就比较偏小的这种，如果你的嘴巴也是比较偏小的话，你就要把下唇画大一点点。好看吗？立马年轻了五岁。是的，这件是比较显年轻，这是十号色。当一下财富，拥到面前，你有没有为儿子担心过？替他担心过？我不担心。为什么？因为我从小对他的教育就是，他懂事以后，我说我们家里不管怎么贫穷也好，以后怎么富裕也好，到了最低层或者到了最高顶端的时候，你也要像平常人一样。去做好自己，做人嘛就是要做本分的人。我就从小就是，然后我们要感恩别人对我们好，我们要用哪怕是三分十分的去回报给别人。觉得他变了没有呢？没变。有时候他有那么休闲的一两个小时，他就去飞去上海的一些广场广场酒馆啊，就是给妈妈买东西是吧？然后就说妈妈我买个衣服你穿啊，你穿也没关系的，这是我用我的劳动去得到的财富，你可以享受的。但是我说我也跟他讲，我说没必要，妈妈穿的又不差，你就是一个爱马仕一个什么穿在身上你就变了吗？我说我还是你妈妈，又不会变成别人的妈妈。是，所以你说一个包包几十万，我说没必要没必要，我们要知足。唇蜜备个五万支，腮红我们没有一个腮红啊，12万瓶，我觉得我们可以卖15万瓶，按品类去分，你把护手霜都按品类分开。我要知道美白精华有多少，修护精华有多少。就是你觉得现在让你依然在以这样的高强度和节奏工作的原因是什么？什么给你这个动力啊？我以前非常的好胜。对，以前我只要想要做一件事情，我就一定要让它做到我自己觉得非常非常的好。我现在完全没有这种感觉。现在是怎么感觉呢？我可以跟你说一个故事啊。因为疫情我休息了20天，这我是这几年休息的最长最长时间的一次。然后我记得好像很清楚，是2月份开始的第一场复工直播。那天的直播人数格外多，然后直播完了之后就有一条热搜叫做我的人间烟火气回来了，我就点进去一看，结果里面全部都是我直播的片段。然后说哇，李佳琦都回来直播了，我相信这个疫情应该快好了。对，所以我当时那一刹那我就觉得说，我的直播间我们在乎的东西以前都是从零开始的数字。但是我从那一天开始之后，我就跟我的同事说，我说可能我的心态已经开始转变了，我说我一点都不 care 数字了，我也不在乎我卖了多少钱。你知道我以前有一个 APP， 那个 APP 是我每一天打开最多次数的 APP， 就是我今天卖了多少单，我现在这一秒钟我前面几个小时卖了多少单，和我直播的时候卖了多少单，然后每天的金额是这个，我的收益是这个。就是像打游戏的感觉，就打到了那个级别，我就觉得哦差不多是我的目标，我完成了这个目标，我就可以今天很开心的睡觉了。因为有一天换了手机，但是那个账号我不太记得密码是什么了，因为我不是喜欢记东西的人，然后我就再也没有登过，我就没有登了。我从来这么，我连现在那个软件一打开，我有个习惯也会突然就是无聊的时候滑手机的时候也会点开那个软件，但是一点开哎没有密码进去退掉吧，就不看了。现在什么让你兴奋呢？做出新的内容让我兴奋吧。首先从疫情之后线下活动也减少很多，
那个时候的我的同事就跟我看了一条治疗犬的视频，他就是讲宠物可以变成治疗犬，嗯，去治愈到一些新兴小朋友和孤寡的老人们。嗯，然后我那个同事就说，我们要不要帮他们宣传一下什么叫做治疗犬？嗯，我说好。他说为什么你要做这件事情？嗯，我说因为我是李佳琦，嗯，我的责任是给所有女生带来福利。我的狗狗 Never 也可以上热搜，也上过热搜，嗯，还到热搜一了。我说 Never 也有要当 Never 的责任，嗯，他的责任就是去宣传治疗犬。然后就有 Never 家族上学日记第一季，嗯，这件事情是我除了直播之外比较让我兴奋的事情。嗯，所以我的理解是，其实做这些你认为更有价值的事情，嗯，也是对抗了你的焦虑吧，对抗你的压力，是不是？你觉得这做了这些事以后，你觉得心态就会变更平衡一些了？我的心态一直还蛮平衡的。嗯，对，我觉得我自己有一个比较厉害的能力，嗯，就是很多人遇到了事情哦，就是我的工作比跟别人的工作完全不一样，就别人工作还可以有一口喘气的时间，嗯，我的工作是完全没有喘气的时间。嗯，就是突然如果发生了一件不太好的事情，嗯，我是没有时间让我自己去消化的。嗯，所以我养成了一个可能异于常人的一个特色和一个方式，就是我消化一件事情的速度非常快。嗯，就是5分钟。嗯，以前我也跟正常人一样，嗯，就比如说别人做了一件让我很委屈的事情，我就会气啊，嗯，我就气到说你们赶快把我用本子写下来。嗯，我说我要以后要一件一件一件的报复回来。嗯，对，但是我现在会觉得好像突然不记得了，嗯，就这件事情我都不记得了。嗯，然后包括这件事情我也都不是那么的刻意的去想要去记住它。嗯，然后到现在我突然比如说我在一个工作的时候，公司遇到了一件什么事情或者有一些舆论的事情，嗯，然后我只要了解清楚，让负责的同事告诉我到底发生了什么，我们怎么去解决，嗯，他们有解决方案了， OK， 这件事情我不会再想了。嗯，它不会影响我任何的直播，也不会影响我任何接下来的工作的状态。嗯，受到关注以后必然也会带来各种不同的声音，有人喜欢，有人不喜欢，有人表示质疑，有人挑战等等的。哪件事情对你的心情影响是最大的？到目前为止，到目前为止，嗯，直播间的事情吧。比如说可能大家对于我们直播间的产品的质疑，或者是我的女生买到了我们的产品她不是那么的喜欢，这个是我比较会在意的一件事情。嗯，我要找到为什么。你是否觉得自己需要一个盾牌，就是来把自己保护起来？因为这个外界的确是会有各种各样的声音和各种各样的态度。嗯，我觉得我的盾牌就是我的同事们。嗯，因为他们在各司其职，他们在每一个岗位上都在做我的挡箭牌这件事情，或者我的盾牌这件事情。嗯，就所有人其实都在保护我，而且我做的所有的事情和我的公司做的所有的事情，我们都是只有一个想法，就是为了李佳琦直播间和所有女生去服务。嗯，我们没有什么就是三心二意的事情，或者是想要去做什么别的事情。嗯，谁能够看到李佳琦脆弱的一面啊？身边的同事跟家人。嗯，妈妈会看到哈。嗯，会，但是比较少。为什么呢？你一直是需要是一个很乐观很坚强的人设吗？我本来也是一个很乐观可能就除了喝了酒喝醉了之后，可能有的时候就不是那么乐观，还是会想要有发泄情绪的时候了。对，就是你用什么样的方法来平衡一下这种就是无时不在的一种被关注的压力呢？第二天下午如果没有工作，或者我第二天可以睡得比较晚的时候，我当天晚上工作完了之后，我会去玩密室逃脱。然后接下来我们看另外气垫霜，我们从不同肤质该如何选择哦？这个所有女生们多种肤质可以选择，而且500元以下的产品该怎么买呢？水乳套装听懂了没有？听懂扣一。好，然后。
我先看你在直播的时候花了不少的时间在上课、嗯、哈，是啊、在教大家各种的知识。其实以我对直播粗浅的了解，这个时间是会占据那个介绍货品的时间，所以是对那个 GMV 对没有什么太大的贡献的哈。为什么要做这个？嗯，这是我觉得我做的第二个比较正确的事情吧。嗯，为什么要做这个的前因是因为618，那个时候在618播之前，嗯，突然发现哇，200个链接，嗯，我一天晚上大概就20个链接，结果那天晚上应该有200个链接，嗯，我说完蛋了，我说一个精华就有几十瓶，嗯，怎么选？就有选择困难呢。对，或者他如果选错了的话，他就是我的口碑就不好了嘛，嗯。然后后来我就跟我的同事说，明天给我准备个黑板。他说准备黑板干嘛？我说我要上课了。他说啊，我说对啊，我就是把黑板拿进来，就让一个一个产品拆分开，让他们去了解这个产品到底是适合什么样的人群，什么样的皮肤，它的效果到底是美白呢，还是抗衰老呢，还是保湿呢？嗯，我就这样说出来之后，他们会很好的去买到自己想买的东西。嗯，所以这个会让你的 GMV 下降吗？Yeah，就是相当于没有卖东西。对啊，对，这就是叫做行业里面有一个黑话叫做反效率直播。我在618的时候是停了3天。就是只上课，那是因为你对自己足够有信心，甚至有一点骄傲吗？不是对自己有信心，所以说我可以不 care 这件事。不是对自己有信心了，因为真的，如果那几天不卖货哈、嗯，我的排名就会从前面掉到后面。对，而且平台是根据你的排名来算人数，来算人数，而且有支持流量的，对不对？啊，我不在意。我这个其中，我觉得要谈到一个最核心的点，就是李佳琦是怎么获得这么多女生的信任的。他是怎么会了解这么多女生的他们的需求，甚至比他们自己更了解、我有一个点是同事跟我说的，因为我以前完全不懂这个词、他说李佳琦，你知道你有一个最大的优势是什么吗？我说什么？他说共情性啊、我说什么叫做共情性？共情性我应该怎么理解？他就说很简单，就是你会站在我的角度上去想事情。嗯，你知道我以前做 BA 的时候，我就有这样的方式。我觉得这个是我从小有大大养成的吧。我以前在柜台当 BA 的时候啊，因为我是男生嘛，然后那时候女生会来买口红，然后他们来的时候说啊，帅哥，你可以帮我推荐一支口红吗？我说啊，当然可以啊，我觉得这几颜色这几颜都很适合你，你要不一起试？因为我们都会拿两支，因为这是销售技巧嘛，就这几颜他不喜欢，他一定会选择这几颜色。当他们会看到这两支口红已经是那种被用过跟试用过的口红的时候，他们会说，就会露出不太好意思的表情，要不想要很。生硬的拒绝我说有点脏啊，所以我只要看到他有一点点不那么想要去上嘴试的时候，我就说我来帮你试啊，我就会把他自己画在自己嘴巴上，就是我把自己当做那个顾客，我时刻保持这样的状态在做我的直播。我也很想知道，在一个单亲家庭成长过程，看到母亲所需要承担的各种各样的工作和压力哈，会不会使你对于女性的心态会更加敏感一些？就是你会。观察到他们，我觉得是可能因为跟妈妈在一起的时间比较久，所以从小到大就是站在女生的角度上去看事情，可能会比较的偏敏感一些。很多男孩啊，情感比较那个粗线条一点，不太会了解妈妈的心思啊什么的。你觉得这个佳琪？是不是一个善解人意的孩子？这孩子他很细心，最记得的就是9岁10岁，我们母子俩过年嘛，过年我们那个时候岳阳市的广场啊，就放那个烟花，然后他就想去看嘛，到了地方的时候就人山人海，然后又慢慢下着点毛毛雨，那就看不到呀，看不到呢，就他就开始讲。妈妈，你看那些人，那小朋友都是坐在肩膀上，意思是要我把他背到肩膀上，那我那个时候也很瘦小，就是90多斤，你看他都10岁了，你看我怎么搞得起？就爸蛮就是尽量的让他到我肩膀上面爬上来嘛，我搞了2下差点摔跤，他马上就说，妈妈，我们不看了，我们回家看电视，电视里面的直播我们还看得清楚些。哎呦，那下子我眼泪都出来了，这孩子就是很去关注。大人呢，不管是周边的人的一些想法，包括到现在做直播这么多年，他都是很关注一些细节，然后周边的这些人，他都每一个都关照到。
我想说的，我的一个观察是，你非常看重你和你的女生之间建立的这种信任感，是吧？是啊，但是这个有的时候也是一个双刃剑哈，就是比如说你一直在为他们服务，但是他们反过来可能也会对你有不断的、更多的、更新的一个要求。你一开始希望自己有存在感，但是最后可能你会发现自己一点个人的时间都没有了，是啊，这是不是也会给你带来点复杂的心情？会想，我而且经常会想，嗯。有没有一天说啊，我是不是可以不播了？我会想，不是有一天，是经常会想这件事情。经常会想，OK， 那怎么回答？我会想象不播了，我的生活是什么样的？嗯，或者是说我不播了，大家会怎么样？嗯，但是我如果跟你说，他们也可能在一段时间以后找到另外的兴趣，你会觉得伤心吗？我不会伤心，这是非常非常正常的。而且我的直播间，如果每个人都把我当成一种习惯，一直直播的话，一直看我直播的话，那我直播间的人数应该更多，越来越多，而不是会有一个播，就是一个对吧曲折线。佳琪自己有时候他在其他采访的时候也会说，他不知道自己什么时候会迎来最后一次直播。嗯，那但是美万这个公司肯定还是要持续的发展下去。对啊，这是很正常的事情啊，因为你要知道，没有一个人可以持续的播下去。我们可以看到有很多品牌，它是能够一直持续的做下去，它是能够穿越时间历史的长河。那对我们而言，无论佳琪什么时候是播他的最后一场，我们希望。在这之前，我能够把你佳琪百家直播间变成一个长存的品牌。嗯，选品呢，这些同事也是在这边办公吗？是的，选品组的话和底下的招商可能不太一样。一楼我们刚才看到其实是招商组，招商组负责把商家做一个接洽，他们做了一个第一轮的筛选，在他们这边可能筛掉95%，然后真正残酷的筛选其实是第二轮还是95%，这是真正残酷的一个筛选。当一个产品在直播间一出现，包装啦。颜色啦，然后他们以前对于这个产品的听到的一些口碑啦，或者他们对于这个产品的一些认知啦，所有人都会齐刷刷的一起告诉你他们自己内心对产品的想法。所以我是在这个地方和那个位置上做了6年，我听了6年，我看了6年。对，当我看到个东西的时候，我就可以通过我这6年的经验跟积累，我可以给出李佳琦的判断。这个判断只能说现在行业里面还蛮适用的。国货品牌特别受到年轻人的追捧，年轻的女性也是特别愿意来扶持这样的一些品牌。我觉得是中国女生消费的观念发生了改变。因为可能以前妈妈那个年代的时候都会觉得进口的东西比较好，但是我觉得90后包括00后，我们是生活在中国飞速发展的那个时代。而且我们的很多产品，比如说3C， 世界领先。比如说我们的美妆供应链和生产链，疫情之后谁可以比中国好？几乎没有，其实都在中国。对，几乎没有。我们对于自己的民族有足够的自信了。我们已经不用再去说外国的月亮比中国圆了。而且不仅仅是这些新兴的品牌哈，是你比如说这个西凤酒，是它有3000多年的历史，但是它现在也会用一些互联网的新的创新的一些销售的方式啊，直播啦、视频号、公众号啊，也来做这种渠道和品牌的这个方面的拓展和创新。对，你怎么看待这些传统企业和传统品牌对于这个直播行业的这样的一个关系？一个品牌在初期的时候，它确实是需要依靠一个渠道，让它有巨大的流量和巨大的购买。有的人选择是我们的电商渠道，那有一些人选择的是线下铺货渠道。当一个品牌选择一个渠道的时候，它的初期绝对是依靠这个渠道大量的占比去出货。可能很多人因为我是李佳琦，所以他才会觉得说啊，一个国品牌他依靠李佳琦才可以卖掉这么多的东西，他如果没有李佳琦，他这个品牌就废了。你并不怎么认了，大家都这样。那现在看看花西子，他现在可以完全把李佳琦踢得远远的，他卖的一就会更好，因为他现在在我这儿只占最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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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0%还不到。这就是一个成功品牌应该走出来的路。你看到这个直播的这个行业目前正在展现出一种什么样新的发展的趋势？就如果让你来预测一下这个未来3年直播这个行业会出现的几个趋势。大家都说在一个职业里面你觉得做到了极致，然后你去退出这个行业，你的所有的口碑和你所有的状态都是在一个很顶点的时候退下去的，因为每个人都会有一个走上坡的路和走下坡的路。那我觉得直播也是一样。
我觉得直播可能就是去年和今年和明年，我觉得再好一点点，明年是整个行业里面最巅峰的状态。哦，然后大家可能你是这样判断的吗？我是这样判断的、哦、你认为这个巅峰从去年今年到明年应该就会过去了，就过去了啊、哦。对，因为每个平台都在做直播，嗯，所有的人都可以叫做主播，嗯，我们是花了几年的时间才知道自己到底职位是什么，嗯，和我们对于老百姓来说我们是做什么工作的。嗯，以前的大家都叫我们网红啊，嗯，或者是 KOL 啊，嗯，或者是主播呀，或者是卖产品的、啊嗯、导购啊，就很多很多很多都没有给我们一个定说我的职位到底是什么、嗯、就每一个活动叫我们的称谓都是完全不一样的。嗯，就自从我觉得国家给了我们叫做互联网营销师之后，嗯，我觉得我们花了好不容易花了两三年和三四年的时间把这个称呼拿到，但是现在好像这个称呼对于我们来说并不是那么的专业。嗯，因为所有人都可以当主播，这是一个没有门槛的工作、嗯，对，直播市场啊，到了现在其实也处于一种大浪淘沙的一个阶段，特别是国家也提出了20多项不同的法规和一些限制，来进一步的管理直播市场，然后也有一些主播被淘汰出局等等。你觉得正在经历的这个阶段，你怎么来描述它？它还会持续的高速的发展吗？一定会，我觉得从5G到6G。直播电商一定还会再出现一个非常非常有趣的转型跟改变。我觉得现在的行业里面的直播电商行业里面的人在做一件什么事情哦？我觉得在洗牌吧。嗯，哪些人会被淘汰出局？不专业的，嗯，只是想要来到直播行业里面赚一把钱的，嗯，确实蛮好赚钱的，嗯，但是确实你要赚的钱对得起自己和对得起你的消费者，嗯，我觉得是一件要想清楚的事情。你觉得留下来或者是存活下来的主播会有一些什么样的共性？而你和其他人相比，你的定位和优势又在哪里呢？嗯，首先我觉得能留下来的第一个专业吧，嗯，第二个与众不同，要有个性啊，他的专业度是高的，嗯，然后第三个是信任，他跟他的消费者之间已经产生了某种信任，嗯，然后我觉得我跟别人的最大的不同和我跟其他主播的不同是我不是一个那么喜欢做一样事情的人，嗯，我口红一哥出圈的时候，我的背后是一墙的口红墙，嗯，那个是我方便好找口红，嗯，所以当别人所有人都在我背后放一墙口红墙或者一墙香水墙的时候，嗯，我不要了，嗯，我变成 LED 屏，嗯，当别人都在用 LED 屏的时候，我在加黑板。李佳琦每一年都会带给你不一样的东西，嗯，然后我觉得以后的主播哦，嗯，其实他不是一个说，卖货和介绍价格的人了，嗯，我觉得他更多的是会比一般的人会选择，嗯，什么都会选择。他可能以后跟线下的一个店，他的结合是什么？结合就是他营造了和选择了一种生活方式，嗯，他的生活方式会吸引他喜欢的那一群人，然后当那一群人想要买他的东西的时候，就可能会路过他的那个楼或者那个店的时候，他走进去的第一项就像走进了自己家里面，嗯，从玄关处到客厅，所有陈列的东西都是他要卖的东西，嗯，然后他可以直接哦，这个灯很好看，一扫码就买回去。所以是一种生活方式的一种升级。你是一种生活方式的提供者，而不仅仅是一个商品的介绍者。嗯。三千年传承的凤香，本节目由红溪凤酒中国红红溪凤冠名赞助播出。他们就会是今天晚上直播可能会在旁边的同事们。佳琪是不是对你们挺凶的？我一点都不凶。您刚才来的时候说对佳琪有三个印象关键词，嗯，我想知道这个谈话之后有没有一些新的感受。我觉得出乎我的意料吧，嗯，佳琪有着比他的同龄人更多的一份稳重。嗯，其实我觉得在这么年轻的时候渴望成功，然后一下子有了很高的关注度，然后又有这么多的金钱砸向你，财富其实是对很难不膨胀或者失衡的。嗯，但是我发现他好像他比他的同龄人可能展现出一种更长远的眼光和一种很稳定的心理素质。你怎么理解逐风者这个概念？我之前有一个爆款中国的纪录片里面说了一句话，就风不停你就不会停。对，我就跟逐风者其实挺像的，嗯，有的人是追着风跑，但是我们是要做迎着风的那个人。对，嗯，
所以就是跟着风一起，跟着风的方向，你一定会找到自己的出路。